昨天的他，今天用 AI 赚到第一笔钱。昨天有个从没碰过 AI 的女生，只用了20分钟，就做出一整组行销文案、图片、影片，还被朋友说你是不是偷偷请设计师？她怎么做到的？就只输入不到50个字，告诉 AI 她在卖什么，卖给谁，接下来就像把东西丢进气炸锅一样，等一会儿行销素材全都热腾腾出炉，复制贴上搞定，工具全部免费，过程没有你想的那么难。这不是看起来很厉害的技术，而是能让你晚上边追剧边做出收入的技能。现在已经有600人实证过了，每天日子都像拼拼图，一边顾家一边顾工作，连喘口气都要计算时间。你不是不够努力，是太没时间思考自己还有什么可能。但这堂课就是让你拿回主导权，不是教你去当谁的助理，是让你变成自己品牌的总监。女人不只会努力，我们也可以很聪明。现在不学，难道要等明年才看住别人走得更前面？点进来，开始翻转你的日常。